大家好，欢迎来和 AYO 手把手一起玩这个 SP。那今天是最后一集了，就是要来跟大家讲那个输出，然后还有 backlighting。好，因为刚刚其实挂掉了，所以要重录一次啊。还好是最后一集，这个比较短。好，首先呢，我们先把那个档案开出来。好，开好之后呢，那我们就要来做那个输出的一些事前的准备动作。首先，我们按 File 这边，然后有一个 Export Texture，那 Ctrl Shift E 是它快速键。好，按下去之后，我们先要来改一些东西。首先按这边这个 panel，按下去之后呢，你会发现它旁边这边有很多都是它可以输出的平台，比如说它可以输出到那个酷引擎啊，或 Dota 或 KeyShot 之类的。那我们这边是要把它输出到 Unity 5，那它有两个，你要停在这上面才有办法看得出它全部在写什么。那一个是 Specular，一个是 Metallic 的。那我们预定的话，应该现在都是输出 Metallic。好，首先呢，它的 Metallic 的这个 Standard Shader 里面呢，它应该是还要有个 AO 那个 Occlusion 跟一个 High Map，所以说它预设通道只有这一些哦，那个 Albedo，然后 Metallic、Normal 跟 Emission。那等一下，我们输出的时候应该会跳个那个有问题的视窗，因为我们这个档案啊，这个档案它没有 emission 的那个通道，也没有用 emission 材质球，所以说你到时候就输出没有 emission 这一张，那这个可以不用管它，没关系。那我们要用，我们现在要增加一个那个 AO 的那个 channel，所以说我们要 create 一个 gray。因为 AO 它是一张灰阶贴图嘛，然后把名字复制起来，然后把最后的名字改成 AO。好，那前面是它的一些，就是你到时候输出档案的档名，它的一些相关资讯，然后接着把 AO 这个 Ambient Occlusion 拖给它，然后选 Gray Channel。好，你会发现这个颜色改变，那它会有个对应的。像这个，我们现在这个 AO 就是对应在这边，那你会看到颜色有一些相对应。然后还有一个 High Map，那 High Map 应该也是 Gray。好，然后找 High，然后把它拖进来。好，这样的话就可以了。然后接下来呢，就回到 Export 这边。然后 config 这边找到刚刚那个 Unity 5的 Metallic，然后输出的尺寸就1024就好了。好，那上面这边是你输出的路径，然后跟档案类型，那预设应该都不用管它，没关系，直接按 export，然后等它输出就好了。好，那你就先看到，输出完成，但是有一些问题，就是我们那个。自发光那个没有，所以就不用管它。你按 Open Folder，它就会帮你开起来。好，开出来这就是我们刚刚输出的那几张。那我先开一个资料夹，然后好把它丢进去。那接下来我们再来讲那个。那个 backlighting，那 backlighting 它要用到的是 shelf 里面的一个 filter。好，它有两个，一个是有环境的，那一个是它就只有 backlighting，一个是有后面还有环境的。那我们用的是只有 backlighting 这一个，把它丢到最上面。好，这样还看不出什么，因为要在那个 view setting 那边去改这个 mode，
要把它改成 solo。那我们本来是那个 material 嘛，那你改 solo 之后，它这边会变 base 卡了，就是说它会把东西全部都烧在这个 base 卡上面。好，那接下来就可以来调整它的灯光。那这边就可以调它的上那个太阳光，它的强度，然后还有光线的角度，然后光的颜色，然后 sky 的强度，sky 就是环境光源啊，它大概就是弄个像 GI 一样的东西。然后对，还有就是反正就是参数嘛，light one、light two 那个是。补光，那看你要不要调整，或是要不要开。要开的话，就把那个下面那个强度的参数把它调高就好了。那预设是都没开了。好了之后呢，那我们也是一样再开那个输出的那个视窗。然后这边的话，因为它没有 backlighting 的这个东西哦。所以说我们要自己加一个，那这边有一个加号，你把它按下去，那就会有一个输出的那个平台。好，那我就直接叫 backlighting。好了之后呢，我们加一个 RGB，因为是要有颜色的嘛。然后复制其他的一个。然后把它贴回来，，base color，然后也是一样，在旁边找 base color 这个，好，丢给他，然后是 RGB channel，接下来就回到这边，然后也就跟刚一样找 backlighting，然后按输出，好，马上就输出完了，那就会有一张。具有光源的贴图，就是东西都烧上去的贴图。好，那接下来我们就开 Unity。Unity，OK。开，因为刚刚挂掉，所以重录一次，专案都开好了，重来啊。好，delete，然后我要找 水桶的 low poly，好，把它丢进来。然后我的贴图也把它丢进来。好，这个我先直接丢给他，然后颜色。好，模型丢进来。那就是我们刚刚烧。灯光烧上去的那个，这边应该是背面，这边才是正面。好，那接下来呢，要来设定，就是用了 PBR 材质的环境，其实也没什么好设定，就是主要是要在，因为它有反射的关系，所以说我们要在场景里面加一个 reflection probe。应该是 lighting 这边吧，对，reflection probe，它是一个反射探针哦，然后再把我们的材质，我 create 一个材质球，好，然后把该丢的丢上去，阿贝豆，然后 create 我们的 AO 嘛，就是这个 occlusion，然后 high map。其实 Highmap 这张应该用处不大。然后 Metallic 跟 Normal，好，Unity 的 Normal 的话，应该都会 fit，就是你直接这样丢进去，你要修一下。
好，再把材质丢给他。那这样的话，应该就可以了，应该没有什么要调整的。那看一下。全部都，哦，我有子物件了，全部选起来再一次，好，这样才是一个正确的。OK，旋转一下我们的灯光，好，那你就会看到这个 PPR 材质，好，那。主要就是要加这个 refraction probe。那这样的话，SP 这样整个的流程大概就结束了。那今天教学就到这边，谢谢大家。